料理台上利落精细，刀子落在空运新鲜鱼片上，轻轻划切，再抹上薄薄层酱油，挖一只海胆铺在饭上，端到板前，光用看的就是一场飨宴。从环境、食材到烹调，日本料理每个环节都很讲究。例えば日本人は朝に食事するときは、今はちょっと変わっても、昔はだいたい納豆とか一夜干し、味噌汁、おしんこ、カロリーも少し低いし、その朝食べて。一道一道由各具不同风味的几道料理组成，圆形海鲜、蔬菜和豆类食品，加上一碗味噌汤，这是大家习以为常一系列的日本料理。而其实这当中还藏着数字秘密。日本是全世界预期寿命最长的国家，平均预期寿命呢是来到了84.2，其中男性有81.1岁，女性更是高达了87.1岁。而统计发现，每10万人就有48人可以活到100岁以上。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能够和这个数字相近。而长寿的秘诀其实就跟饮食息息相关。海鲜、蔬菜、大豆及豆制品、酱油、米饭和味噌汤都是健康关键。对于全因死亡风险而言，多吃海藻类风险会下降6%，有助于维护肠道健康的滋物类则会让风险下降5%。多吃黄绿色蔬菜和鱼类也会让风险降低。常搭配的绿茶更能提高代谢功能，避免慢性病找上门。不止食材有 Omega， 烹饪方式也大有关系。烹调方式的话是讲求比较简单哦，不要吃食物的原味，那有没有过多的调味？那都是尽量都把食物引出最大的滋味，那滋味的话就是食物本身它该有的味道。不同种类的食物健康烹饪，同时采用少量风味浓郁的调味品，即是日本料理的饮食结构。这也和受营养学界推崇的地中海饮食有几分相似。每天摄取豆科植物、天然谷物、水果和蔬菜，鱼贝类也要着重摄取，橄榄油、乳制品不能少，而少量的红肉制品为主要原则。他们摄取量是比较没有像欧美国家比较，比如说大吃大喝的状况。所以他们的东西是比较精致的。那第二个就是烹调方式是一个重点。心血管疾病的罹患，还有一些慢性疾病的罹患，比如说糖尿病的罹患来讲，他们就会比较少。从食材烹煮到摄取量，小细节都是关键。想掌握长寿秘诀，维持健康身体，必先从饮食下手。祝大家都平安健康，我是庄开文，我在T观点，下次同一时间再见喽，拜拜。